其实不管柯文哲主席反黑箱还是不反黑箱，服贸就是一个毒药。服贸的目的其实就是促成一中市场，甚至已经逼统。不要再装傻了，柯文哲，一中才是服贸真正的目的。不要再用各种的话术想要掩盖，尤其是在十年后的今天，台湾的经济也在这十年间逐渐的强壮，更不用说现在中国的经济正在下行。我真的想不出任何一点的理由，为什么现在我们还要重启服贸。我能够想到的理由就是，柯主席其实只是为了争取北京的支持，只是要挖蓝营的墙角。其实终于在昨天哦，柯文哲主席终于大方的承认哦，如果他选上总统，他就会重启货贸跟服贸哦。我想他昨天在这个媒体人黄伟汉的直播里面，其实说得非常非常清楚，所以这已经不是柯主席口中的假消息，这是一个真实，接下来柯文哲跟民众党想要做的事情。我想我们必须先厘清这件事情。第二，其实不管柯文哲主席反黑箱还是不反黑箱，服贸就是一个毒药。我再说一次，服贸就是一个毒药。我想刚刚吴真说得很清楚，在中共的眼中，今天要恢复谈判，要重启谈判，就是要同意九二共识，就是要同意一中原则。所以服贸的前提就是九二共识跟一个中国。那我们要再更进一步说，服贸的目的其实就是促成一中市场，甚至已经逼统，这就是服贸的目的。所以不管是服贸的前提或者是服贸的目的，不管你反黑箱不反黑箱，今天就像我们今天的标题说的，我们的标题讲得很清楚，不要再装傻了柯文哲。好，我再说一次，不要再装傻了柯文哲，一中才是服贸真正的目的。不要再用各种的话术想要掩盖一中的目的了，尤其是在十年后的今天，今天的国际情势的经贸情势跟十年前早已不同，台湾的经济也在这十年间逐渐的强壮，我们的内需市场其实也更加的健全，我们其实现在更不用依赖中国的资金、中国的资本、中国的厂商来健全台湾的经贸，更不用说，对不起，现在中国的经济正在下行，失业率不断的飙高，我真的想不出任何一点的理由，为什么现在我们还要重启服贸，还要重启货贸，还要跟中国绑得更紧，我们真的想不出一点点的理由出来。我能够想到的理由就是，柯主席其实只是为了争取北京的支持，只是要挖蓝营的墙角，就是这么简单而已。所以今天柯文哲不要再用似是而非的说法了，你要重启服贸，就大大方方的告诉大家到底理由是什么，接受大家的检视。我想其实这个柯主席跟后面的中国的势力，他们的用意，我觉得大家是会看得很清楚的。不要再用什么黑箱不黑箱的这种话术哈，来敷衍大家，来模糊大家的认知。我想在这场总统大选的选举里面，大家就正正当当的、大大方方的把话讲清楚，把目的讲清楚，到底要把台湾带向什么地方讲清楚。如果柯文哲就是要把台湾带向跟中国绑得更紧，更依赖中国，承受更多中国独裁的风险，那你就直说。
麻烦柯主席就直说。我们都有看到昨天柯主席受访哦，甚至他还说，就是他就是骂质疑他的人都是1450，都是侧翼哈、哦，那甚至还说什么想要踹下去哈、哦。那我们其实是真的建议柯文哲主席不要更小登熊皮，不要动不动想要卡来揪来踹下去，好、哦，也不要一直想要骂别人是狗，哦、那。再来也不要逼自己的发言人出来硬凹哈。这边有个图，我想大家其实昨天有看到这个民众党的发言人哦，这个在昨天的政论媒体上面，然后开始去讲说哦，没有柯主席说的狗，其实狗很可爱啊哈，大家解读不同啊，所以这个不用把它当作是一个骂人的话啊。所以你看到这个民众党就是一个硬凹的。政党主席一方面拿狗来骂人，拿狗来羞辱人，但是发言人另外一方面要再说没有没有，狗其实很可爱。我要说，我其实看了昨天的那段这个发言的影片，我真的是想说，民众党的发言人真的是辛苦了、哦、我们其实真的看得到他真的这个凹得很尽力哦。我真的希望说柯主席不要再逼你的发言人出来做这种硬凹的动作。我觉得柯主席应该要慢慢学着把他的下属当作是人。我想当时2014年，我们太阳花学运，我们的整个运动的方向非常的清楚，就是反黑箱也反服贸。好，那当时呢，我们冲进立法院之后，整个台湾的公民社会的集结，大家是怎么样每天晚上在劳政的办公室开会，然后跟场外的公民团体代表赖中强律师，还有许多的 NGO， 大家一起在讨论服贸对台湾社会的伤害，我们要怎么样把这件事情让更多人知道。那这些过程呢，国昌老师当时也都参与在其中，所以我想对他对于整个太阳花318运动反黑箱也反服贸这样的内涵是非常清楚的。那我想这一点呢，昨天时代力量的邱显智委员也有在脸书上再次的点出来。我想这是当年我们所有参加过运动的战友大家共同的核心价值。所以我在这边也呼吁，当年所有一起在街头上、在立法院、在济南路、在青岛东路并肩作战的战友们，真的是不要和任何呼吁重启服贸的政治人物站在一起，不要愧对我们当年的理念。